深秋的香港，薄霧像一層洗舊了的紗幔，墊在太平山的半腰，墊在淺水灣那排錯落有致的豪宅窗棂上。謝家的客廳裡，水晶吊燈的光芒被切割成細碎的星石，洗在價值連城的波斯地毯上，卻暖不了空氣裡那股劍拔弩張的寒意。這天本是尋常的週末，王菲依慣例前來探望，或者說是來完成某種社交儀式的拜訪。她手裡那隻赤紅色的禮盒，繫着金燦燦的緞帶，在管家接鍋時發出輕微的窸窣聲。客廳東側的單人沙發裡，謝賢正用銀質小瓷慢條斯理地攪着普洱茶，燙的氤氳模糊了他鏡片後的眼神。可那嘴角噙着的似有若無的弧度，卻像一柄收在鞘中的弩刀，鋒刃藏得深，寒光卻洩了一絲出來。而 Lucas 那個自小在鎂光燈縫隙裡長大的少年，正抱着滑板靠在落地窗前，耳機線垂在胸前，百無聊賴地望着窗外海面上跳躍的碎金，似乎對周遭的一切漠不關心。可若是有人湊近了看，便會發覺他踏在滑板邊緣的指節，正因用力而泛出青白，像極了暴風雨前海面上最後一抹凝滯的亮色。王菲今日穿了件煙灰色的羊絨開衫，衲裡是素白的襯衫，領口一絲不苟地扣到第二課，整個人散發出一種潔淨到近乎疏離的氣質。她並非不諳世事的天真女子，能在浮沉30年的名利場裡穩坐神壇，靠得起只是一把好嗓子。她懂得在適當的時機做適當的事，比如現在，她輕輕抬手，示意管家將那隻紅盒子捧到 Lucas 面前，嗓音是不疾不徐的溫潤。上回聽你媽媽說，你在賺錢買那套限量版的效果器，正巧碰上了，就當是補你上個月的生日。語氣拿捏得恰到好處，既不過分熱絡顯得討好，也不刻意冷淡露出破綻，像在琴鍵上按下準確的中音似。可 Lucas 沒有接，他甚至沒有抬眼，只是將滑板從左手換到右手，那盒子彈開了一條縫，露出裡頭黑絨襯底上靜靜躺着的一枚定製撥片與一張簽了名的唱片，那是某支傳奇樂隊的絕版黑膠，市價被炒到了7位數，有錢也未必尋得到。鑽石雙成的音符在燈下閃着冷銳的光，美則美矣，卻像一枚精巧的刺，直直扎進了少年瞳孔深處某種正在劇烈翻衝的東西。謝賢的茶匙讀了一下，瓷杯緣冚出級輕的叮聲，像是老舊時鐘在報時前的那一下預兆性的震顫。他抬眼，目光越過老花鏡的上緣，看着自己的信紙，又看了看那隻禮盒，嘴角的弧度終於兜不住了，彎成了一個明確的等待着摘摸的笑意。空氣裡的靜電越積越厚，像暴風雨前低垂的雲層壓着海面。Lucas 終於動了，他把滑板靠在沙發扶手上，動作慢得幾乎帶着某種儀式感，然後伸出手，卻不是去接那隻禮盒。他的指尖觸到盒面時，王菲的眼裡掠過一絲極其細微的重戒，仿佛以為這場精心策劃的溫情戲碼就要順利收場。可那重戒船未落定，便被一聲脆響撕成了齏粉。Lucas 猛地站住盒身，揚手將它砸向大理石的地面，赤紅的盒翻飛出去，金色緞帶在空中劃出一道基調的弧線，黑膠唱片從絨襯裡脫出，碎裂的樹枝片像黑色的蝴蝶殘骸，四散飛濺。鑽石音符脫離了雙坑的底座，滾過地毯邊緣，在冷硬的地磚上彈出細碎的金竹子的哀鳴。收起你的臭剪。少年的嗓音炸開時帶着變聲期特有的沙啞，卻偏偏有股不容置疑的決絕，像一把鈍刀挖開綢緞，裂白聲裡裹着血絲。你聽得懂嗎？這裡面每一個音符都在嘲笑你。你以為用剪就能買通一切？買通我爸的人生，買通我媽的眼淚，現在船上嚟買我？他的胸膛劇烈起伏着，額前的碎髮被自己甩開，露出一雙燒着暗火的眼，那眼底有委屈，有憤怒，更有長久以來被視作空氣，被當作某種需要安置的附屬品而積攢下的全部屈辱。王菲的臉色在那一瞬間褪盡了血色，但她畢竟是在陌人面前連眉毛都不曾多動一下的人，只是嘴唇微微抿緊，那層潔淨的疏離感碎了一道縫，從裡頭滲出些苦真實的人氣來，是愕然，
也是某種被當眾撕開體面後的魔醋。他張了張嘴，似乎想說雜麼，但 Lucas 未給他這個機會。少年一把扯下脖子裡的耳機線，金屬插頭在實木茶幾上掛出刺耳的聲響。他指向那隻旋在滾動的鑽石撥片，聲音低下來，卻沉得像壓着千斤的鉛。我爸走的時候，你送了他一隻鑲鑽的腕錶，他戴了3天就鎖進了保險舉，再沒拿出來過。我媽離婚那天，你派人送了一整箱的限量手袋到他酒店門口，他連箱子都沒拆，就讓助理退了回去。你是不是覺得全天下的人都該對你的展感恩戴德？你是不是覺得只要數字夠大，就能把所有人活成你劇本裡的提線木偶？謝賢手裡的茶終於放下了，他沒有起身，甚至沒有換姿勢，只是將隻背往沙發深處靠了靠，兩隻手掌交疊在膝頭，像看一出精彩絕倫的折子戲，看到了最含唱處。那聲拍手叫好來得毫無預兆。巴掌聲在寂靜的客廳裡顯得格外突兀，卻偏偏帶着某種老派江湖人的豪邁與痛快。好，這才是我謝家種。他的聲音不大，卻如洪中的餘韻，穿過滿地的狼藉，穩穩地落在每個人的耳膜上。王菲肅地轉過頭，那雙向來被讚為空靈的眼眸裡終於浮起了真正的怒意，像冰湖底下突然衝動的暗流。四哥，你。他只說了這3個字，便頓住了，因為他從謝賢臉上看到了一種久違的，幾乎可以稱之為激賞的表情，那是他面對自己危子時都不曾輕易流露的對血性的認可。謝賢緩緩站起身，踱過那些碎裂的黑膠殘片，虛底念過時發出細小的咔嚓聲，像踩碎了一地虛偽的體面。他走到 Luke 嘅身邊，伸手重重按了按少年的肩膀。那力道裡帶着長輩的威嚴，更帶着一種近乎蠻橫的袒護。亞飛，你送的東西太乾淨了，乾淨得沒有半點人味人。我謝家3代人，從膠片時代走到數碼時代，靠的是拳頭打天下，靠的是真情換真心。怎麼時候輪到用一串鈴來掂量骨頭的斤兩？他的目光掃過地上的碎片，竟有一絲快意。碎了也好，碎了你才看得見。這崽子心裏頭那團火，比你那些天價玩意危值錢得多。王菲退後半步，高跟鞋跟踩到一片碎裂的樹枝，她身形微晃，卻很快穩住了。她看着這對祖孫，一個滿臉皺紋卻意氣風發，一個青濕自嫩卻滿身尖刺，像兩座不同時代的礁石，卻在同一片海浪前顯出了同樣頑固的稜角。她忽然覺得有些荒唐，這滿地的狼藉，這突如其來的爆發，竟讓他那套運行了半生的以優雅和距離為核心的處世哲學顯得如此笨拙。他想起很多年前，自己也曾這樣站在某個人的面前，將一枚戒指丟進香檳杯裡，金黃的泡沫裹着鑽石沉底。那時他以為自己贏了，贏在決絕，贏在不為金錢所動。可如今角色顛倒，他成了那個捧着禮物被摘回來的人，才恍然驚覺。當年那枚沉底的戒指，傷的何嘗不是另一顆試圖靠近的心呢？ Lucas 旋在喘息，少年的胸膛像鳳雙一樣起伏，但眼裡的火苗已經不再亂竄了，而是形成了一束穩定的冰冷的光。他彎下腰，從碎片中撿起那像裂成兩半的黑膠封套，上頭是樂隊成韻模糊的側臉，現在被一道裂痕生生劈開。他抬頭直視着王菲的眼睛，那目光裡竟有了幾分超乎年齡的動切。你知不知道，我賺錢買效果器，不是為了做音樂，是為了能在我爸的錄音棚裡有一件東西是我自己賺來的，不用被問這是誰給你買的。你送我的每一樣東西，最後都會變成別人嘴裡的一句哦，那是王菲買的。我受夠了，我這輩子都不想再引見自己的名字掛在別人的饋贈後面。他的聲音平靜下來，卻比剛才的怒吼更讓人心驚，像退潮後裸露的海床，全是粗糙的、真實的礁石。王菲的助理終於忍不住上前一步，想要彎腰去撿那些碎片，卻被王菲抬手攔住了。他蹲下身，昂貴的羊絨開3下擺拖過地磚上細微的塵色，他不管，只是拾起那枚滾到牆角邊的鑽石撥片。
握在掌心，冰亮的稜角落着他的皮膚。他沒有再試圖遞給 Lucas， 而是將他輕輕放回那個已經變形的盒子裡，合上夾子，像合上一段不合時宜的插曲。你說得對，他的聲音恢復了一貫的平靜，只是尾音裡藏着一絲極淡的殺意。有些東西用錢買不來，也送不出去。他站起身，目光掠過謝賢，掠過那個滾身是刺的少年，最後落在窗外的海面上。此刻夕陽正沉向海平線，碎金變成了熔銅，燒得整片海都在戰慄。我從來不想買誰的人生，他低聲說，更像是對自己。我只是不知道船能給砸麼？這句話輕得像嘆息，卻讓 Lucas 的睫毛猛地顫了一下。他看見王妃轉身時，那隻握着撥片的手在袖口裡微微發抖。他走得很快，高跟鞋的聲響急促而倉皇，全然失了來時的從容，像是怕稍慢一步就會被自己落荒而逃的狼狽追上。門合上的瞬間，謝賢收回了搭在信紙肩上的手，那點擊上的表情慢慢褪去，露出了底下更複雜的東西。他望着滿地的碎片，忽然嘆了口氣，聲音裡沒了剛才的意氣風發，反而像被抽走了雜麼似的，透着年邁的疲憊。小子，你今天出了口氣，可你想過未有？他送那些東西的時候，心裡頭未必全是算計。Lucas 沒回頭，他重新抱起滑板，指尖撫過板面上自己貼的貼紙，那些層層疊疊的塗鴉底下，有一像是媽媽親手畫的卡通笑臉，此刻正隔着貼紙的厚度，傳來模糊的暖意。我知道，他聽見自己的聲音啊的，可有些話不說出來，他們就潰爛在骨頭裡，一鼻子發臭。他走向落地窗，窗玻璃映出他自己模糊的倒影，瘦削的肩膀，倔強的下頜，旋有那雙像極了父親的眼睛。海面上，王妃的車正沿着盤山道緩緩駛離，尾燈像兩顆猶豫的公斗，明明滅滅地穿過暮色。他不知道此刻坐在車裡的那個女人，正把那隻變了形的禮盒抱在膝上，鑽石撥片從合縫裡挖出來，落在他裙擺上。他沒有檢，只是望着窗外飛速後退的樹影，想起很多年前，他第一次在紅磡後台看見謝霆鋒時，那個少年也是這樣，滾身大刺地拒絕了他遞過去的一瓶水，說我自己有。那時他笑他倔，如今才懂，那份倔裡頭藏的是窮人家孩子對自尊最笨拙的守護。而他的兒子，那個給他打電話時永遠只說好知道了的男人，這些年是不是也一直在用同樣的方式捉着一道他永遠跨不過去的牆？夜色徹底籠罩了淺水灣，客廳裡只剩下謝賢和 Lucas。管家悄無聲息地拿嚟掃帚和簸箕，開始收拾那些黑色的碎片，每一片都映着吊燈的光，像一地碎了的沉默的眼睛。謝賢坐回他的單人沙發，重新端起那杯已經亮透的普洱，啜了一口，苦味漫過舌根。他看着信紙逆光的背影，忽然覺得這孩子像極了40年前的自己。當年他也是這樣，把父親遞過來的第一筆安家費扔進了翁多利亞港，鈔票在海面上飄散開嚟，像一群無家可歸的白鳥。那時他覺得自己英雄極了，可後來在片場餓得胃出血時，才明白那筆錢背後除了控制，旋有父親拙劣的不懂表態的擔憂。但他沒把這些告訴 Lucas， 有些路得自己走過，有些碎片的鋒利得自己用腳底板去量。他只是站起來，拍了拍少年的後腦勺，力道輕得像在控一隻炸了毛的矛。行了，碎都碎了，明日我讓廚房燉中燙，給你補補桑子，摳得跟破鑼似的。Lucas 沒忍住，嘴角往上彎了彎，那點笑意像墨滴進清水裡，很快印開成一片難得的柔和。他低頭看着自己剛才摘東西的那隻手，指關節上剩破了一小塊皮，滲着血珠。但奇怪的是，他心裡的某塊地方卻前所未有地從塊起來，仿佛那些積壓了數年的被金剪裹挾的窒息感，終於隨着那聲脆響消散在了空氣裡。遠處海面上，最後一點暮光被黑夜吞未，燈塔的光開始一圈圈掃過暗沉的水面。那個公盒子船躺在地上，
及子闖着，容趁被踩出了幾個灰卜卜的腳印。可那枚鑽石撥片不知何時又被王妃撿走了，盒子裡空空的，只剩下一根金色的緞帶，像一句沒說出口的道歉，軟綿綿地蜷在角落。Lucas 蹲下身，把緞帶撿起來，繞在自己左手腕上，重重地打了個裂。謝賢看見了，但怎麼也沒說，只是端起茶壺，往自己杯裡又續了滾燙的水，蒸汽騰起來，模糊了他的老花鏡。鏡片後面那雙看盡世事浮沉的眼睛，此刻竟有些濕潤。他想起自己這輩子演過無數場戲，哭過笑過愛過恨過，到頭來最打動他的，竟然是今天這場未有劇本的、碎了一地真金白銀的鬧劇般的對視。玻璃窗外有海鳥掠過燈塔的光，翅膀帶起一陣細微的風聲，像是這城市裡無數個家庭裡正在發生的未被記錄的爭吵與和解的碎片，匯在了一起，融進了深秋的夜風裡。王妃的車終於駛出了淺水灣，停在了半山腰一處觀景台。他搖下車窗，海風灌進來，吹亂了他的鬢髮。他低頭看着自己掌心那枚鑽石撥片，他此刻不再冰冷，而是帶着他體溫的暖意。他忽然拿起手機，翻到那個存了苦久卻很少撥出的號碼，指尖懸在綠色的撥號鍵上，猶豫了很久。最後他沒有撥出去，而是發了一條短信，只4個字：撥片我收。發送成功的提示亮起時，他關掉屏幕，將手機扔回座位，望着山下馬家燈火，那裡面有一盞燭於這家的，此刻應該已經亮起了暖黃的，俗氣卻安穩的光。他忽然笑了一下，那笑容裡卸下了所有天后的鎧甲，只是一個普通的中年女人，在學會了用金剪表達愛意之後，又笨拙地重新開始學習另一種語言。而這家的客廳裡，Lucas 的手機震了一下，他低頭看見那條短信，腕上的金色緞帶在燈下晃了晃。他想了想，沒有回覆，卻把緞帶的結重新繫緊了一點。謝賢端着新沏的熱茶走過嚟，把杯子塞進他手裡，茶水的溫度透過瓷壁，燙着他微亮的指尖。喝吧，老爺子說，涼了就不好喝了。Lucas 仰頭灌了一大口，苦中帶着回甘，像極了今天這漫長的、碎裂的，卻終究留下了雜麼的一日。落地窗外，翁多利亞港的夜航船拉響了汽笛，悠長的鳴聲穿過海霧，穿過山腰的別墅鷗，穿過每一扇亮着燈的窗戶，最後散進無邊的夜色裡。而那座城市依舊在潮汐中呼吸，帶着所有未曾言明的愛與刺，繼續向前衝動着。